尊爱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天气昨暗到今仔日开讲降10度，大家较小可注意家己身体吼。好，咱要开始今礼拜，请咱大家额头同心来祈祷。关于天的爸，感谢你，伫主日的礼拜，我会当过来到你的面头前，同心来敬拜你。求主的圣神也甲阮同在，保守阮今日礼拜，也保守伫路上渐渐要活断咱教会会友的脚步，保守因的平安，互因会当紧紧来到咱的教会，甲咱做阵同心来你的面头前。阮将今日的礼拜恭敬奉献伫主的面头前，阮来祈祷，靠主耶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兄弟姊妹，主日平安。咱即摆先来脱练诗歌，咱先来唱132首《耶稣疼我》。来，咱先请苏琴来甲咱弹一解。看第1集，来，请来。耶稣听我知命，因为记载伫圣经。细汉囡仔虽软食，耶稣会听小命命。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。有记载伫圣经。来看第2集。耶稣听我的有时，有将地门开到你，我的罪过伊洗清，可以洗行入内面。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。主耶稣听我，有记载伫圣经。来第3集。耶稣听我三当行，伫我身边免惊吓。我若听伊到路尾，伊要带我见天父。主耶稣听我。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有记载伫圣经。好，来，咱132首唱到这吼，来，咱继续来看211首，求上帝发出你的光。哦，这首有较慢吼，咱嘛3站拢甲做唱一解吼，来，咱请苏琴来弹一解。来，请。求上帝发出你的光，以及你的真实，来引导我走到圣道，让甲你被亲密。好，第2集。我真爱到上帝这段，我心就会欢喜。我要多献出声唱歌，
30。我心下思烦恼忧闷，你竟望上帝，我也不为恶路主恩，伊是我的天父。哦，大家唱真好吼，来，咱来搁来搁唱479首，咱的乐诗歌吼，来，那会请苏婷帮我们弹前奏一下，为前奏开始。来，请第1站来。一个透水的世界，渐渐又望无尽。祝福我的这世代，和平我梦成真。第2站。离开刀剑，怕做犁头，就莫怕做镰刀。前程有期，用忠心好，和平世界定做。第3站。也千机无搁举起，手角也无出声。地手前程，隆中停止，希望已经得咱搁继续着。唱第4站吼，因为歌词较无好唱吼，来，咱来看第4站来，请。伊也有了无搁电话，讲伊无受阻碍，总个理想是很发挥，愿望无受破坏。来看第6站，请第5节。和平领军一生来时，拯救沉沦万邦，对阮目标一生高起，和阮的心光芒。上尾一站第6站，来请。求主带来美好世界，充满仁爱国度，地球和平。地高万代，永甲上主国。好，咱演唱到这吼，咱来评判诗来礼拜。
我的拯救，我的阳光在伫上帝。我的快乐的石盘，我闪避的所在也在伫上帝。即时，咱三甲来吟圣诗，圣诗479首，看即个破碎的世界。圣诗479首，看即个破碎的世界。战争欲望无尽，求主赐阮伫即个世代和平愿望成真。请起立吟全首。请坐。即时，咱用新的诫命来重新对上主的军队，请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意听主你的上帝。这个诫是大的，也是头一个。第二个阿三亲像是讲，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。愿用新的诫命予恁，就是恁着相听，亲像我捌听恁，恁也着安尼相听。恁若相听，众人要对安尼知，恁是我的学生。这是三甲来启应，启应文51篇。也是伫诗篇的后面，启应文51篇，耶利米书17章。上主安尼讲：瓦克人，瓦克为死的人会溃烂。因踮伫旷野打扫的所在。因为亲像蒙布袂大丛的树，总是信靠上主，专心倚靠伊的。伊亲像树栽伫水边，炎热到也无惊。空闲的年拢无挂虑。咱即时佫来唱圣诗，圣诗211首，圣诗211首，求上帝发出你的光，求上帝发出你的光，以及你的真实。来引带我上到圣堂，通甲天父亲密。请起立吟宣首。
请坐。请咱同心来祈祷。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你是早伫地、即摆伫地、永远伫地的上帝。因为你救赎的恩典，赦免阮一切反悔认罪、归向你的人。感谢主，你拯救阮的灵魂，互阮有永生的愿望。感谢主，你赏赐圣神，互阮活伫你的恩宠中。感谢主，因为你是全能全知的，互阮有信心来信靠主，来得到真正的平安，互阮面对每一天。主啊，你的话嘛捌讲过，世事无信就袂为互上帝欢喜，因为亲近上帝的，的确着信伊有，也是报赏遐个求伊的人。亲爱的主耶稣，阮相信你，阮倚靠你，因为你会保守看顾，互踮伫即块岛屿的阮，来平安经过疫情艰难的日子，互阮的生活渐渐恢复日常。阮感谢你，主啊，阮嘛要为着前几工伫高雄城中城社区的大火，济弱势的长辈受到灾难，惊吓、病痛、受苦中，求主亲自来安慰遐个失去亲人朋友的心，嘛求主看顾掌权伫后面所要安排的一切，有主的平安同在，互因嘛知。主掌权，明仔载，知影主要牵因的手。亲爱的主，阮嘛为着明年度的教会事工，求主赐福，互阮用信心军队的心志，彼此学习，彼此服侍，坚固阮所有的事奉，互阮同心同工服侍你，甲服侍人。怜悯的主，嘛求你，互劳苦担重担的人来到你的面前，得到安息。互身体欠安、心灵软弱的肢体来得到医治甲安慰。愿圣神充满引带阮今仔日的礼拜，赏赐你的话语，帮助阮愿意顺服你，互阮伫生活上活出你美好的生命，荣耀主的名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即时咱三甲来共读上帝的话，圣经记载伫以弗所书第4章第1节到第7节，伫新约的部分221页。以弗所书第4章第1节，所以我踮伫主做求还的人劝恁。件代志着下伫所受的条，凡事谦顺温柔，用吞忍、伫仁爱三宽容，用和平三结连，得以守圣神所赏赐的合一。因为体一个，神一个，亲像恁受着的愿望也是一个，主一个，神一个，洗礼一个，上帝一个。做正人的爸，伫万有的顶面贯穿伫万有，踮伫万有的，总是用恩典，互咱逐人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。读圣经到这，即时请圣歌队来献诗，因要献的诗是292首，圣哉圣哉圣哉。甲神圣诗300首，愿真感谢你至诚仁爱。
讲道，咱请黄传道，伊要讲的是逐人的温事。你今日平安。咱今日要用逐人的温事，这个主题，啊，搁惊代志，着下伫所受的调，这个副标，用以弗所书4章第1节到第7节，咱要来领受上帝的话语。这是咱来用恭敬的心、安静的灵，咱来听候上帝的引带。咱三个来祈祷。我的天父，我的上帝，我感谢你，收取你的独生圣囝，成做阮的救主。阮知，伫阮的世界有苦难，伫基督内面，阮才有平安。主耶稣的救恩，就是阮上好的礼物，互阮伫原来的艰难中来超找全然的瓦靠，佮互阮伫严酷的疫情来得到安全佮保护，互阮的疫情来得到控制。阮感谢你，阮清早起来，来到你的脚前，求你的同在，帮助阮。拢通明白你今仔日要甲阮讲的话，阮将煞接的时间恭敬仰望，求主保守引带，我咱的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保罗伊第3摆报道旅行的结束。这就是伊第3摆伊的报道旅行，伊所行过的线路。伊转来到耶路撒冷无偌久，伊就去互掠去掠到该撒利亚这个行政中心。该撒利亚伫地中海的东岸，差不多是即马以色列的首都海法的南边20公里。伫遐，伊受到真侪摆的审查，但是无法度定罪，因为伊有罗马公民的身份，伊就申请要来向罗马皇帝来上诉，所以就从亚该去到罗马。伊到了罗马，就去互软禁，算软禁，伊毋是关伫监牢，是算关伫厝内软禁，有2年久。啊！伫这2年久的时间，伊就写出以弗所书、腓立比书、哥罗西书、腓利门书，这四封的批信，所以咱拢甲叫做加格书信，因为是伫坐家的时所写的。那么，咱基督的信仰是初代教会、初代基督徒。对耶路撒冷开始发展，煞接则保罗来向全世界的外邦人来宣告。以弗所是保罗在宣告过程中一个真重要的基地。伊的所在就是咱遐有看到红的以弗所遐的所在，就是即马土耳其，伫土耳其的西岸西岸，还是伫爱琴海东边，吼，伫地中海内底爱琴海的东边，所以伊也是徛伫真交通，就是亚洲甲欧洲，伊真要紧的所在，吼，啊文明东边甲东方甲西方的文明，嘛拢伫遮来汇集，所以是足要紧的所在。这个所在伫迄当时，可比若像即马的纽约，叫做纽约市，美国纽约。吼，
以弗所书是保罗要写予即个重要的基地、宣教基地、教会甲信徒的批。以弗所书伊足要紧的议题，就是教会合一，以及要安怎活出即个合一的团契。以弗所书宣告，伊宣告的信息，会使讲是新约圣经中间上界大胆的声明。伊声明指出来讲，耶稣基督的死、搁活，甲上天，这显明上帝的权能胜过伫世间拢总的权威。伊借着圣灵的运作，信徒嘛会使分享安尼的能力。所以讲，咱只要若落实伫耶稣的教示，安尼，咱嘛会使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。上帝照着耶稣基督的道成肉体，伊来甲咱彰显即个奥秘。即个奥秘伫旧约的世代，才是先知所要敲找，但是敲找袂到。伫旧约的中间，上帝无互因了解，是即马来甲新约，特别。保罗伫以弗所书来甲咱显明即个奥秘。伊的声明就是讲，即个是上帝的计划，即个是千古以来的奥秘。以前的人要找无，即摆的人会当知影。所以，伊即个声明是记载伫咱即章的顶一章。第3章，以弗所书第3章的第50到第60节，咱若有兴趣、有时间，回去会使家己去看。就是耶稣基督的死搁活上天，咱若领受、遵守耶稣基督教示，咱嘛会使活出同款的样式。较早旧约无道成肉体耶稣，咱新约有道成肉体耶稣，所以咱有这个奥秘。所以咱今仔要用逐人的温数，这个主题，甲惊代志着下地所受的调，这个副标，咱要来探讨逐人的温数，甲教会合一，互相之间的奥秘。伊个奥秘的所在，咱今仔要来探讨者。今仔经文，以弗所书第4章的第1节到第7节，伫和合本，伊个经文的标题是写做“身体合一”。伫现代中文译本，伊经文的标题写做“教会合一”。啊，真侪注解册，伊个标题写伊个经文的标题写圣灵内面的合一，所以讲对标题，安尼咱就会当了解，咱的身体就是教会，个人就是教会，教会就是个人，合一是伫圣灵的内面合一，所以这是无共款的标题，共款的经文也有身体合一，也有身体合一，也有教会合一，也有圣灵合一。这就表示讲，咱伫原文用经文的中间，咱的身体、咱的个人，就是教会；教会就是咱个人。啊，咱教会、咱的合一，毋是干那咱会友中间人的合一，咱的合一搁爱甲教会合一。啊，安怎合一是伫圣灵运转的中间来合一。咱要来探讨这个奥秘。今仔日咱今仔就是要来探讨个人、教会
甲圣灵合一的过程，甲即个奥秘的所在。今仔日第一节，所以我点伫主做修犯的劝恁，惊代志着下伫所受的条。保罗伊去用关，伊是因为伊主张外邦人的基督徒，着爱甲犹太人的基督徒爱平等，有平等的权利，因为安尼来互犹太人的基督徒来受气，所以伊才会互伊家己的人，犹太人是伊家己的族人来甲陷害，来甲掠去，所以也保罗互关，可能对别人无介重要，但是佫兄弟对咱足重要，因为即个外邦人基督徒，咱就是2000多年以后，保罗所种的椰子所开的果子的外邦人的基督徒，就是咱。所以，咱特别爱感念保罗，伊伫为咱的信仰所付出伊的生命。经文佫讲，惊代志着下伫所受的条。即个意思就是讲，咱基督徒，咱来活出来，惊代志就是你的生活嘛。爱下伫你所受的条，你用上帝甲你呼召，你的生活爱活出来，上帝甲你呼召，迄个样式。所以你的生活，你的行做爱活出即个呼召的样式。即个主题是伫第4章甲第5章上要紧的主题。所以即个嘛是咱今仔日要讨论的副标题。过来第2节甲第3节，伊讲凡事谦逊、温柔，用吞忍伫忍耐，三宽容，用和平三结连，第以守圣神所赏赐的合一。所以咱基督徒，咱个人爱谦逊、温柔、忍耐，才会美德。教会爱用爱心，爱用和平，伫圣灵的帮助之下，咱来成做合一的灵体。这个灵体就是分别为圣的灵体。第4节甲第6节讲，因为体一个，神一个，亲像恁受调的愿望也是一个，主一个，神一个，洗礼一个，上帝一个，最正人的爸，伫万有的顶面，贯穿伫万有，点伫万有有的，点伫万有的。所以讲，伊这意思就是讲，咱会注意到，咱这经文，短经文拢总讲到7个一，也就是讲，咱的福音干那一个，只要你若相信这个福音，你就会使进入去这个合一。那上帝是唯一的救赎，这个救赎呢，伊是伫咱的顶面，伊超过咱，但是佫伫咱的，佫贯穿伫咱所有人的中间，伫万有，伫万有，嘛点伫咱，甲咱三甲做伙，三甲同在。所以这个合一是真奥秘的，咱的确着要好好来思考。体一个，神一个，愿望一个，主一个，神一个，洗礼一个，上帝一个，这个合一伫咱的中间的运行。第7节讲，总是用恩典，互咱逐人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。伫遮，咱拄仔讲7个一，
咱咧讲合一，伫遮总是用恩典，互咱逐人。佫讲到逐人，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。所以讲，虽然咱伫合一的灵体，但是耶稣基督嘛，佫有按照咱个人无共款的度量，来互咱赏赐互咱无共款特殊的恩赐。所以咱信徒，咱应该用爱心。三扶持、三结连，互咱肢体甲肢体的中间来发挥各人无共款的恩赐，做伙来起造咱听的共同体。这就是一个合一的见证。虽然讲咱信徒的恩赐无共，但是照着圣灵的运作，咱要伫基督内底来合一，而且。伫合一的中间，咱要活出要实践迄个行代志下地所受的调，就是讲咱爱生活出甲咱受到呼召三应天的生活的模式。所以咱今仔日咧讲的即个奥秘，就是除了保罗甲咱讲的。耶稣的死搁活上天，咱会使共款活出伊的样式。以外，咱要搁讲另外一个奥秘，就是逐人的恩赐，毋是个人的恩赐，是合一的恩赐。哦，逐人恩赐是合一的恩赐。那逐人的恩赐，你必须要去见证教会合一。啊，若无，即个恩赐无法度，甲你所受的呼召。来相三应天，重点就是讲，咱袂使夸口咱的恩赐。所以用逐人恩赐这个主题要来讲，咱袂使咱夸口，咱逐人拢有恩赐，但是咱袂使夸口咱的恩赐，因为咱是一个主，一个神，一个信仰，一个洗礼，一个上帝，咱爱伫。一个洗礼，一个上帝的中间，咱要来敲找这个圣灵的合一，用咱家己的恩赐，伫这个合一的中间来见证咱所受的呼召的恩典，这个是要紧的所在。所以咱个人拢有恩赐，所以我是为什么用？这个主标搁用一个副标，就是讲咱个人的恩赐，但是咱袂使夸口。咱个人的恩赐爱伫合一的教会中间，咱要来显明上帝恩典，咱要来彰显迄个上帝赏赐互咱迄个呼召的三应天的生活样式。为什么保罗伫见证合一？中间，佫会高举，佫逐人的恩赐呢？迄是因为伊亲身伊有领受到这个恩赐，所以伊甲人讲：恁若捌听见上帝为着恁所赏赐我恩典的这份，吼，恁捌听到上帝有赏赐我这个恩典的这份，我是伫正圣道中上界世。第一世就是上界世迄个，但是得到这个恩赐，伊赏赐互我通将基督袂法度测度的不有来传互外邦人。哦，这个保罗伫遮，就甲咱亲嘴甲咱讲甲真清楚。这记载伫顶一章第3章的第20节到第8节。所以讲，保罗伊将耶稣基督的福音传遍天下，毋是靠伊家己外交外有能力，伊是上帝的恩赐，所以伊是逐人的恩赐。所以保罗得到异象，讲爱去就去马其顿传福音，爱就去啊。这个是上帝予伊的异象，就赏赐予伊特别的恩赐。所以讲，伊得到异象，伊就得到这个恩赐，
接续伊就将耶稣基督福音传遍到天下，甲普天下去。但是伊无夸口，伊个人的运势，颠倒伊是去建立教会，建立一个教会，搁伫教会中间圣灵来合一，所以伊就是惊代志下伫所受的条，伊就是伊所有的，伊所得到的运势，伊行出来，行出来，来下伫伊所互上帝甲呼召的应当去建立教会，去建立这个合一。那么伊安尼，伊得到遮尔大的恩典，伊无夸口，伊颠倒去建立教会，去合一，将家己当作是上介世的一个，安尼将福音传到普天下去了后，啊，结果呢？结果了后是安那？所以讲，咱就看到保罗了后的2000几年，其实有足侪基督徒，因为保罗的引带，所以无辜负耶稣基督对每一个人尺度所享受的逐个人的恩赐，而且大大将福音传遍到普天下，传遍到普天下万世界，互全万民来得到耶稣基督的救赎。伫160年前，中国因为战争的关系，就拍开诚侪通商口岸，咱台湾就有安平、打狗、虎尾、淡水、基隆来拍开。这个时阵，耶稣基督的福音就大大的来传入来中国甲台湾。所以咱所熟悉的马雅国、巴克勒、马街、顺雅国、南台北、梅干武，遮尔济，算都算袂完的。这海外的传教士，因远渡中洋，漂洋过海来到台湾，来广传这个福音。伫这个美丽的岛屿，伊靠着因所领受的这个大人的恩赐，伊活出来因甲因的呼召三应天的样式，所以伊互实现了上帝国伫咱台湾降临，建立台湾基督长老教会，伊见证了教会合一。咱长老教会是一个先知性的教会，这宣教师伊伫实践的过程，伊拢是用实际的听，付出行动会行做。咱头讲的，就是你的行为，你的甲你的受调来应验嘛，来补平每一个时代无共款的需求，来实现行为下伫因所受的调的顶面。所以咱会看到讲，伫迄个医疗真缺乏的年代，真欠缺的年代，咱就看到新老病院、中华基督教病院、马街病院，佮真侪伫庄脚的小病院，佮伫迄个教育真落伍的年代，因建立了新时代的教育体系。咱看到台南的中英高中、淡水的真理大学、淡水的淡江中学。接续过来，就是咱本地的传教士，嘛承接这个特殊的恩赐、大人的恩赐，这个好的传统。伫迄个戒严的时期，咱发表了人权的宣言；佮伫国家的存亡受到威胁的时，咱发表了台湾主权独立宣言。一路行落来，咱看到的是一个
合一的教会，伫大家无共款的时期、无共款的需要的时阵，咱教会拢用实际的行动来见证逐人的恩赐会大大的彰显。咱教会公布伫顶一期的专题报道中，嘛特别报道纪念台湾主权独立宣言30周年的纪念礼拜，伫浙南教会来举办。所以咱会看到保罗落来几千年来，100多年前，遮济的传教士共款用即款的心志，确定逐人所受到的无共款的恩赐，来去到逐所在，来实现，会行做，来活出甲伊所受的呼召、所应听的生活样式。好，当然，咱即摆讲的是30几年前遐尼久的代志。啊，咱即摆咧，咱即摆讲30几年前的，啊，咱即摆，咱敢有悠然后活出来讲，要互咱甲咱的呼召相应听的生活样式吗？啊，要思考这个问题，咱来思考，咱即摆社会需要的是啥物？啥物是咱需要提出来的帮助，当来互咱行做下伫咱所受的调，甲咱所受的调相应听的生活。思考这个问题，台湾社会目前所需要的帮助，应该就是伫人口老化的问题顶悬，咱来思考。65岁以上的人口，咱即马目前大概是17%，到2025年，就是3、4年了后，咱即个比例会来到20%。也就是讲，5个人伫路的行的中间，有1个人超过65岁。啊，日本的社会定定是诚做咱的借鉴吼。啊，根据2015年出版的日本一本《下流老人》这本册，伊有记载，日本老人真严重，这是2015年啦吼。每4个人中间，咱拄讲5个人，伊每4个人中间就有一个65岁以上的银发族，伊出现了这个老人吼流传伫迄个念伊伫病院，念伊伫照顾迄个安养院啊，还是照顾中心的中间，啊嘛有因为失智啊，诚做迄个高龄的游民失智了，吼，诚做游民。啊，佫有老了来破产，连看病、食饭的钱拢无。啊，佫有为着生活，佫来犯法的犯罪的老人，佫来因诚做一个无缘的社会。就是讲，因一年大概有32000个孤独死去的老人，32000个死去的老人，无人出面来领因的遗体，所以这是2015年《下流老人》这本日本的册伊所记载。啊，咱往往就是讲今仔日的日本可能就是明仔载台湾。根据伫《今周刊》就去年1月26的报道，伫2020年，咱台湾有将近300万户会面临迄个孤独死的危机。孤独死，就是讲，即摆这个世代是一个子女离开伫身边的世代。吼，咱有诚济家庭，伊饲足济真优秀的囝儿，但是拢离开无伫因的身边，所以这是咱台湾目前拄着危机。啊，伫2016年，咱台湾嘛为着这个老人的问题，咱就成立了长期照顾发展基金，长期照顾发展基金。就是长照，咱即卖长照法，伊用即个
微山税、政府税、分州税，甲房地合一的税，即种滚动式的机会税收，来乘做伊的收入税基，来乘做长照的基金嘛。啊，这滚动式的机会税，其实伊的税基并无稳定啊。所以咱拍算，咱搁过2年，差不多2023年，这个长照基金会由正转负，就是会无够通用啊，吼。啊，这是我看到目前上较迫切的问题，这是我看到的异象。这个异象，总会嘛有看到。总会伫2021年的施工年会，伊的高龄施工关怀小组，伊嘛有看到这个异象。伊的异象就是要营造一个高龄友善的教会，要将咱台湾基督教会营造一个，成做一个高龄友善的教会。所以讲，真显然，咱的教会嘛看到了这个问题。总会有这个异象，就是表示咱已经有这个呼召，咱已经得到这个稳定稳数。长老教会是一个先知性，是一个合一，是个人温数足大的教会。所以咱若要个人温数，要甲教会的异象，咱要伫圣灵的内底，咱要来合一。安尼咱会使回想咱过去的海外宣教师，伊用个人的温数来见证了教会合一，佮落实了个人的温数会使建立教会合一。所以教会甲个人是互相见证，所以咱会使伫教会异象的中间来去敲吹咱个人的温数，来活出来，甲咱所受的呼召相应添，迄个基督的样式。所以我相信，这个迫切，这样迫切的超高龄的议题的顶面，因为咱所受的呼召甲温数，伊会帮助咱为台湾的社会，搁再一摆来做出重要的贡献。这也是我今仔日用个人的温数，甲教会合一之间的奥秘，要来探讨咱目前会使做的代志。这是咱搁一摆要来活出见证的真好的机会。毋望咱嘛会使做伙来敲吹咱逐人的温数，伫咱敲吹咱逐人温数当中，咱来付出咱的行动，咱来帮助，咱来落实，成做一个合一的教会。为着教会异象，咱来活出迄个受调，甲咱的受调相应添的温数的样式的生活，就是行代志着下伫咱所受的调。所以咱敲做咱的温数，佮互咱行代志下伫咱所受的调，会当佮一摆来见证，见证上帝的恩典，荣光上帝的性命。佮帮助台湾的社会，咱三甲阿头来祈祷。听我的天父上帝，你是阮路上的光，脚前的灯，是阮苦难中上大的帮助。阮感谢你用今仔日的经节来鼓励阮，着要紧来敲吹对你来的特别的温数，来帮助目前台湾阮拄着的艰难，来帮助阮伫教会中合一，搁一摆来见证你满满的恩典，搁来通活出甲你的呼召相应添的基督的样式，来归荣光伫天顶宝座的你。感谢天父听阮的祈祷。
愿祈祷感谢，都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这时，咱过来唱圣诗，圣诗132首，咱来回应上帝的话。圣诗132首，耶稣听我，我知明。耶稣听我，我知明，因为记载伫圣经。细汉囡仔虽软正，耶稣会听惜命命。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主耶稣听我，有记载伫圣经，请起立吟全首。请坐，这是咱来奉献。当咱经历甲孝顺上帝恩典的同时，咱嘛要回应上帝的恩典，因为安尼咱用心来预备奉献。但是咱中间若对即个信仰阁无足了解的，咱会当毋免奉献。
即时我来报告，伫报告的大声，咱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2遍，请。总是用恩典，互咱逐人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。以弗所书4章7节。总是用恩典，互咱逐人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。以弗所书第4章7节。下周的圣工分担领唱苏群龙长老，司礼是郭金敦执事，司琴是赖银如执事，献诗是圣歌队，司献是张锦伦、甲许冠成执事，交代是张锦伦执事、潘宣豪弟兄、潘宣儿姐妹，音控是李尔博执事甲张建传执事。来周的聚会，拜三查经基督会，主理是黄传道，司会是苏群龙长老。咱是实体的聚会甲线上同步吼。题目甲经文，请咱家己来看。后主日礼拜，主理是方兰亭牧师，题目是三听三扶持。圣经圣诗启用，也是金句，咱家己来看。咱看第6页的部分是第一点是教会教育事工奉献主日，本主日的礼拜是教育事工奉献主日，请兄弟为着教育事工来关心大祷甲奉献。第二是圣诞节的筹备会，要伫下晡1点，伫会议室召开圣诞节筹备会议，请相关的同工劳部参与。第3点是团契同工改选，请团契伫个10月底以前来完成改选。同工的改选完成了后，将新的同工的名单交予咱的干事来刊登周报。第4点是2022年的事工研讨会的资料准备，请各团契开始准备明年度的研讨会文字报告，也是 PPT 的资料，请交予干事来整理。到截止的时间定伫11月初7。第5点是停车场使用的资料要更新，咱若有使用到地下2楼停车场的兄弟，礼拜后到伫个1楼的公布栏去确认恁的资料，若有变动，就直接写伫迄张表的面顶。第6是万丰教会圣礼典，本主日咱的科牧师张益成长老甲吴文宏长老到伫万丰教会召开小会，甲举行圣礼典。第7点是教育团契组开会通知。伫后主日礼拜后下晡1点，教育团契组要开会，请相关的中职劳部参与。第8是文字传道奉献主日，后主日礼拜是文字传道奉献主日，请兄弟准备心。咱继续为着教会集体来代祷，恳求上帝来看顾因吼。教界的消息，咱家己来看。今仔日敢有新来的朋友？好，咱即时三甲来吟煞尾甲的圣诗179首，荣耀归伫圣父上帝。吟诗煞请张文林长老来祝祷。
做阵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上帝疼叹、圣神的相通，甲恁众人伫地，直到永世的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咱三个来行平安礼，圣诗527首，咱拢诚侪一家人。互相来请安。